们是上亿五金，上亿五金。介绍这2支军刀锯片，第一支这个是37公分，总长度37公分。这一支是我们特别找来加工的来切割加工的，特别经过加工的军刀锯片。它总长37公分。那我们加工的时候，特别留意它是比较宽的。这一支已经算宽的，这一支更宽，比较宽。越长越宽比较不容易摆，不然前面会，如果说锯的时候高转速会摆。好，那这一支也还可以，也是木工用的，大概20公分，大概20公分，价格比较平价，比较平价，通用，木工用。那它的齿，我们仔细看它的齿，差不多，但是它这一个齿更锋利，然后黑黑的，就是有特别在特殊加工过，有一点点黑黑的，就是比较耐用，比较耐用。它的齿，我们来看它的齿，很漂亮，锯木工，树枝树干，都可以。那这一支，的齿是这样子，但是它就没有特别齿锯没有在特别加工，这一支齿锯有在特别加工过，所以黑黑的是在特别加工过的，会更耐用，更耐用。好，谢谢。